问天阁坐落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内，是航天员在发射基地的工作生活区。问天阁是一个十分诗意和浪漫的名字，取之于苏轼的《水调歌头》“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寓意着我们的航天人不断探索宇宙奥秘的梦想和追求。一起去问天阁里面看一看航天员出征前的最后一站。 我现在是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问天阁的圆梦园广场。问天阁是航天员们出征太空前工作、生活和训练的地方。问天阁是一座2层的小建筑，占地面积只有1300多平方米。1层设有餐厅、健身房、理疗室、飞行准备间、出征大厅等。 2层呢设有航天员的卧室、一间医保室、心理训练室等。虽然说整个区域面积并不大，但是生活和训练设施一应俱全。我奉命执行首次载人飞船飞行任务。从神舟5号杨利伟首次出征太空开始，已经有22名航天员35人次从这里圆了飞天的梦想。 再次出征，再夺胜利，再创辉煌，成为了航天人对圆满成功的美好期待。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走进问天阁的内部，去了解一下航天员们的衣食住行。 一走进来啊，首先看到的就是一个圆形的中厅。大家来看，在我的身后是一个仿长城样式的建筑，它给人一种稳固厚重的感觉。这也寓意着中国的航天事业穿越古今，勇攀高峰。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中厅的环形墙壁上有3幅敦煌壁画。 这也是我们中国人最早的飞天梦想，我们的1000年梦想就是从这里开始实现的。 我们继续向前走，就来到了航天员餐厅。这个餐厅的面积其实并不大，整体给人的感觉是简洁朴素的。在这面墙上是所有在这个餐厅里就餐过的航天员的照片。其实啊，航天员的饮食关键词有2个，那就是营养和安全。 刚刚负责航天饮食的工作人员跟我们介绍说，其实航天员们的就餐呢，主要是以自助餐为主，每一顿饭都是要按照制定好的食谱来进行供应，既要保障他们的营养需求，也要充分考虑航天员个性化的口味，也要征求他们的意见，尽量准备他们喜欢吃的食物。同时呢，我们酒泉卫星发射中心地处西北大漠，所以还要给他们准备一些富有当地特色的饮食，比如说像我们眼前的这碗牛肉面。 就是受到了很多航天员的欢迎。接下来，我们就品尝一下问天阁牌牛肉面的口味怎么样？口感劲道，汤品醇厚，点赞哈！走出餐厅，楼道里我们看到挂满了航天员训练的照片，好多训练的场景都是我们平时看不到的。接下来，我们就走到了航天员日常训练的核心功能区。 这里有一间医保室、理疗室、心理训练室、文化休闲室、健身房等功能是一应俱全、有序的排布。接下来，我们就到健身房里面去看一看。这个健身房里不仅能进行一些力量型的体能锻炼，还可以进行一些简单的娱乐活动。 我们知道有很多航天员都有一大兴趣爱好，那就是写毛笔字。所以在这个健身房里面还专门设置了一块可以写毛笔字的地方。航天员们在锻炼之余呢，还可以写上几个大字，来放松身心，陶冶情操。 我们看到，在健身房的中间位置呢，有2张台球桌。工作人员告诉我们说，航天员是非常喜欢打台球的，因为台球的运动量不是很大，但是又很有竞技性，非常适合航天员的交流切磋。 除了这些简单的室内器械之外，室外跑步也是航天员们每天的必修课。所以啊，在问天阁里面还专门修了一条环形的跑道，来供航天员们的跑步锻炼和休闲散步。
在问天阁的2楼有2套航天员们睡觉休息的地方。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房间就是航天员杨利伟曾经住过的房间。我们可以看到哈，整个房间其实并不大，只有13个平方，有1张床，还有1张单人沙发。这里面还有一个小故事，在出征的那天早上，我们的医保人员是2次敲门才将杨利伟叫醒，这足以说明航天员他的心理素质之强大，同时也说明那天晚上他在这张床上睡得还是非常舒适的。在这里还有一个特别之处，我们来看，在这扇门的后面啊，整整齐齐地写着航天员们的名字。按照惯例，航天员在出征之前都会在自己所住房间的门板上写下自己的签名。从上往下依次是首飞航天员杨利伟，一直到神舟16号乘组的朱杨柱，这也是我们中国载人航天接续发展的一个最好的见证。好的，接下来我们就从卧室走到客厅。我们可以看到哈，这个3室1厅的布局还是非常温馨舒适的。如果乘组里都是男航天员的话呢，那么他们3人就会同住在这一个套房；如果乘组里有女航天员的话呢，男女航天员就会分住2个套房。其实这个房间里的布局和北京航天员中心工具里的布局是完全一样的，所以说适合他们的才是最好的安排。我们来到这个飞行准备间，这里是发射之前航天员们要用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区。在这个房间里，航天员将进行出征前的服装的更换，在工作人员的辅助之下，他们要换上舱内压力服，来做好飞行前的所有的准备。首先要做的就是舱内服的气密性检查，这是最低的飞行条件之一，必须确保万无一失。另外一个呢，就是话音设备的检查，要确保航天员跟地面能够进行有效的连通，这也是一个最低的发射条件。那在这里的准备时间呢，大概要持续2个小时左右。好的，一切准备就绪，接下来航天员们就要进入到出征大厅。走进这个出征大厅，大家一定非常的熟悉了，因为每一次航天员的见面会和出征仪式都是在这里进行的。在环形玻璃罩里面，最显眼的就是这面鲜红的5星红旗。我们也相信，在那一刻，航天员们的内心一定是充满着期待、无畏和笃定。接下来，航天员们推开这扇门，扑面而来的将是欢送人群的欢呼和祝福，这也是航天员们出征的号角。走出出征大厅，我们就可以看到，从神舟5号到神舟18号飞行乘组的照片墙，每一张照片背后都是满满的故事。比如说，像神舟6号飞行乘组，当时出征仪式的现场，当他们在这个广场上的时候呢，还在风雪交加。当时航天员费俊龙说，就把这漫天的雪花当作为我们出征送行的礼花。然后到发射前的最后一刻呢，雪就停了。这充分地说明了我们气象保障预测之精准，也寓意着我们的飞天之路踏平坎坷成大道，斗罢艰险又出发。虽值深秋，问天阁的草坪呢，依然芳草青青，碧树成荫。20多年来，航天员们在这里种下的一棵棵树，已经逐渐的长大，为这座地处戈壁大漠的航天员公寓增添了绿色的生机活力。星空浩瀚无比，探索永无止境。未来还会有更多的航天员从这里出征太空，问天阁也将继续见证中国载人航天前进的每一步。